就匿名回来，我习惯。新设的餐桌垫，所以这个很适合拿来炒。你等一下帮我拿一下。就匿名回来，我习惯所有餐具再洗过一次，所以我回程那一趟其实会有点随便洗，反正就是通通塞进来就好了。因为其实露营的水没办法洗得这么干净，这个盘子都是用不锈钢的，我垫在下层。是餐具们，餐具我是用一个大创的小提盒装起来，我还会放一个无印良品的小托盘，因为有时候煎东西或者是要放料理工具的时候，这个蛮好用的。这边有个煮饭神器，不过这个我在家里会用，所以我是另外放。还有两个达哥的杯子，因为这很轻，功能。露营的时候在限动跟大家分享，大家有兴趣也可以追踪我的限动。那我的露营刀具呢，都是怎么带出门的？我是去大创找，它这里面是可以整个打开的，而且里面是毛巾布，所以很好清洗。那个刀子尖尖的地方朝下，刀柄朝上，所以要拿手从这边拿，要小心拿，这样子收起来。所以大家也可以去大创找这个。我们家的砧板是软质的，所以可以随便塞，带两个出门也没问题，因为还可以当一个隔热垫。像我们那天煮完东西烫热热的，然后找不到地方垫着，我就拿这个。OK， 嗨，今天这一集想跟大家分享卡伊十一月的新品新色的餐桌垫。那这次新色有两个颜色，雾霾蓝跟薄荷绿。我本来就有在用餐桌垫的习惯，我的餐盘都比较素，几乎都是白色的。那我就觉得可以用桌垫来点缀。那一方面也是实用啦，因为它可以保护我们的桌面。之前有用过透明的桌垫，但是你知道透明的桌垫就是亮亮的，失去了你买实木桌的作用。市面上买的餐垫或是桌布都很小，基本上都是一个人用的。那台湾人的吃饭习惯就是多菜一汤，可以放一下大概三四道菜跟一个汤。那这材质也是防油好清洗，因为我以前用布的其实脏了就要去洗，或者是细胶的话久了会黏黏，会沾一点灰尘啊毛絮之类的，那洗也没有这么快干。这个是直接可以用抹布擦的。那因为我们家的颜色都比较浅啊，那这种材质难免可能有时候会沾到一点泡菜或是咖喱之类的东西，有可能让食物的色素染色。因为我们这个已经卖一阵子了，然后所以我之前有遇过食物染色的话它自己会消失不见，因为我们的灯都会有紫外线，所以就是会让它慢慢的消失。餐桌垫它最大的功用就是保护我们的餐桌还有美观嘛。那如果它真的很脏很旧，我们再换新的。这种就像饰品一样的东西，就点缀作用，买起来不贵，然后它又兼具美观跟实用。除了当餐桌垫之外，你可以把它用在书房的电脑桌当做一个滑鼠垫。那我们这稍微有做一点防滑，这也可以放我们的橱柜里面，比较薄一点，所以它可以卷着收纳，或是如果你买两个颜色就这样叠在一起，你就不用收纳。如果想要换新的颜色，哎，就直接拿掉就好了。然后我们这次一共有四色，你们可以任意搭配。这次我们的新色早鸟价一片349，如果今天颜色选不出来，你想要搭配两个颜色，两件限折111，而且可以享超区免运，四个颜色都可以让你混搭。家里有很多小朋友，书桌也想放，然后餐桌也想放。那四路的话，我们会限折222，超取跟宅配都可以免运。这次双十一活动是全部卡伊买1000就免运，还有精选商品1+1的活动再打89折。有些商品是现货，有些是预购。如果是预购，到货时间我们都会秀在页面上面。如果时间比较久的话，大家再斟酌一下。那我们的颜色都设计得很漂亮，无论搭配到哪个空间都很 OK。 那么大的餐桌垫市面上真的比较少见，好看的颜色跟图案也少。我们的颜色清新淡雅，图案也不会太花俏，都是很耐看的。十二月如果大家要玩交换礼物，其实这个也可以当一个不错的交换礼物选择，因为一片才300多块。我买白色的，因为现场没有现货，所以慧姐就帮我用寄的。他说音质跟旧的上一代没什么两样，但是我觉得它的造型还是有点不一样，因为新的这一代它边框比较明显一点。这个是口腔喷雾，我刚忘记讲，这个是身体油，然后这个是草本身体去味喷雾。
这感觉很好携带。它四周年又送又多送一条护手霜，所以一共有两条。他们家是全白的包装，哦，我试试看。嗯，后来我看到这个旅行组、旅行套组里面就有一瓶小花瓶，这样子的。像我们做家事啊，手比较容易干，就可以擦一点。今天我切了一些小里脊，这个部位比较嫩，所以这个很适合拿来炒。比较忙碌的妈妈，你们也可以一次切好，然后腌起来。如果腌好的话，大概可以放个3到5天吧。我觉得尽快吃完啦。像我这次是腌黑胡椒口味的，然后因为我们家小朋友非常喜欢吃青椒，所以就来做个青椒。那这次我可能不会炒那么多，可能会炒2/3吧，剩下一点就可以，比如说他们如果补习回来会饿的话，我再做个肉丝炒饭之类的。那我们来切青椒。那这个青椒我已经洗好红萝卜，我买回来头尾会先去掉。这个如果没有切掉的话，会吸收红萝卜的甜分。虽然红萝卜还算蛮耐放的。在洗主卧的床单，有时候一起洗，然后有时候是轮流洗。如果全家人的床单一起洗的话，工作量会变很大，因为床单比较大件嘛，不可能全部塞一起，所以就分批洗。等一下再加一点黑胡椒跟酱油，补个颜色。好，这个我们转中小火，让它在里面焖一下。这个时间就来收拾一下。我刚刚拿出来的，拿回去吧。这个要不要勾芡都可以，但是我觉得我儿子好像不太喜欢勾芡。那勾芡的话，它整道菜看起来会亮亮的，很漂亮。外面餐厅都会勾点芡啊。今天小乖从学校接回来，因为上吐下泻，然后有点发烧，
保健室的阿姨说，可能是最近有点流行肠胃型感冒。因为从开学到现在已经第二次这样接回来，哥哥班上也有人肠胃型感冒，所以最近可能有这个流行。然后有粉丝说，因为小朋友如果肠胃型感冒，可以煮一点蒜头稀饭，让他们增加抵抗力。所以我想说，好吧，那今天我就来煮。那这个铸铁锅我已经热过一阵子了，其实热过一分钟就可以了。因为我想要先来炒肉跟蒜头，所以然后白饭的话用一碗，也可以从生卤开始煮，因为我。回来的时候有先煮了白饭，所以我就直接用白饭来煮成稀饭。然后另外我还需要水。加入水。水够要多一点，它煮滚之后我们就转超级小火，然后盖锅盖让它焖煮，把它煮成稀饭就可以了。铸铁锅特别适合拿来煮稀饭。然后我记得小时候我们生病的时候，妈妈都会煮蛋粥，其实就是很简单的稀饭，然后加上打散的蛋，然后一点酱油这样子吃。对，那我觉得这是小时候记忆的味道，传承给小孩。因为哥哥他们今天比较早补习，所以比较早回来，所以我还是要准备哥哥要吃的。家里鲜香菇买比较久，所以我最近每道菜都会尽量把它加入配菜。我们家小朋友不排斥吃香菇，我记得我小时候很讨厌吃香菇，香菇应该是我最讨厌的食物之一，不过现在还可以，现在蛮喜欢吃。这个猪肉是炒黑胡椒口味，然后另外这边是也是下午有空的时候就洗好的。我最近在看东野圭吾的，不知道是新的小说还是旧的，谁杀了他？我不确定，我看一下。笑死了，只有对两个字，你杀了谁？就谁杀了他？
好，没了。最后这边再加点盐巴调味就好了。最近在看的实体书，看到一半，然后这些是拿出来回顾的，然后有几个是比较少在看的，像这个之前买松饼机的时候加入社团，很多人在推这一本，我们家都青少年的，然后最小的也4年级的，其实这个比较适合像家里有幼儿园啊，或者是低年级的，就可以在家里做这些小点心给小孩吃。这一本可能要断舍离了。然后这个是焖烧锅附的，感觉还可以再看一下，然后可以做一些料理留下来。然后这本是之前买的，不过我还没看完，我觉得这个可以留下再看。然后这个是一本我很喜欢的书，不过我觉得这里面的料理，我觉得我们家小孩不会喜欢吃的，这种比较像冷菜啊，或是微凉品餐厅会吃到的，这要断舍离。这一本，因为里面有很多东西是我已经会的，这比较适合新手主妇。对，不过感觉还可以再回顾一下，所以保留下来。然后 Masa 的食谱书，这个也是一些这边的，我感觉上就是网络上都查得到食谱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可以断舍离。那这边有一个神秘空间，因为当时在做装潢的时候，我另外一边是化妆台嘛，因为这柜子比较深，所以我就切一半给我老公放漫画。底下这边是我的书，也都是会想要再看的。像有好几本都是陪伴我全职妈妈时期的书，像《回家晚餐》，然后因为我自己是很喜欢这种居家整理的书，断舍离啊，居家收纳这方面的书，你看我看的书基本上都是这种。我决定简单生活也是一本圣书。小说类的我之前有很多东野圭吾的小说类，还有长相思超好看，然后他的第一部我还没看完，好像看到第三本还是第二本吧，这我是先看过戏剧再去买小说的，这超级好看，可以推荐给你们。我老公很多漫画，灌篮高手还有海贼王这些，因为我最近购入电子阅读器，所以我觉得比较方便，可以减少这种实体书。
昨天小乖12点还在发高烧，所以我老公就用了很多毛巾帮他降温，所以今天就洗很多条浴巾啊、毛巾这些的。还是你要泡澡？小白还 OK 吗？脚很痛。脚很痛哦。头还会痛吗？可以再帮你量体温。你要吃稀饭还是吃白饭？白饭。嗯。再。去外面吃饭。你等一下帮我拿一些眼镜，去厕所。好。瞧。等一下吧，再喝一点水。嗯。你要加海苔酥吗？还是肉松？我要肉松。要肉松哦。眼线镜都乱丢，到时候看到他的眼线镜。啊，你有病吗？你说预约吗？我们之前去的那一间，他3点才开始看诊，但是我今天3点有会议要开会，所以那一间我们不能去看，所以待会我们先去另外一间。我带你去啊，我等一下查一下他开诊的时间，应该差不多，我们等一下就可以出发。38.3，再一次。好，我觉得你要多喝水。我们再吃一下啊。还是那个。可不可以不要那么饱？那么饱是什么？我吃一两口就饱了。哦，你现在胃口不好啊。辛拉面的基底，如果普通煮辛拉面的话，大概是550cc 的水，但我这次用比较多，待会要加泡菜，还有韩式辣粉跟韩式辣酱。韩式辣椒酱不要用太多，因为上次儿子说有点太辣。韩式辣椒粉我是买这个，然后这是高汤块，这高汤块的包装很像糖果，然后一包一包的韩牛高汤块，我觉得这个还蛮方便的，下午看到也可以买一下。我这是买年糕，全年买的。我之前买另外一个牌子，里面是中空的，那个比较快熟。我比较喜欢年糕吃起来 QQ 的。另外我也有买鱼板，我上次在大润发买。也是类似这样子的。
去。找不到我那个。然后做寿司的话，粗粗的那一面要朝上。你接触